点千万十万三百万，我没数错吧？哎哎，你说这，咱们这恋爱盲盒上线不到半个月，哎，流水300万啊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一年零五个月就能破亿了，成了！那么俗啊，就知道钱。我跟你说，这说明咱们的事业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哎，好。我觉得应该让两个组长担当。哎，你看，这个晚宴邀请的光彩挺多。嗯。啊，咱们我姓飞扬，舒星宇、明瑞游、LP、蒲公英。咱们还去吗？去啊！不仅要去，还得风风光光的去。你就穿这个去啊？这有什么问题啊？作为飞扬公司的唯一女员工，场面不撑一下。我今天一天都在更新无敌武将，而且现在回去太堵车，来不及了。啊？这是什么？什么审美？